路旁大树应声倒塌，整条马路瞬间有一半不能通行，民众只能绕道而过。警方获报也出动人力到场指挥交通。当时山陀儿台风登陆高雄，路旁路树不敌强风倾倒，画面曝光超惊悚。受到山陀儿肆虐，不止路树被连根拔起，连前镇高中的围墙也因此倾倒。地点就在高雄前镇区的康定路上，强风吹的整排大树被连根拔起，甚至把一旁前镇高中的围墙压倒，砖头碎满地。校方紧急拉起封锁线，现场满目疮痍。20多年下来，其实这是第一次这么严重的一个风灾。康定路上的都是创校以来就开始建植树的那个老榕树，这一次也不敌山陀儿的风力哦，所以就全部倒塌，才会造成我们的围墙倾倒。校方说，这次之所以如此惨烈，是因为路树窜根，根系钻入墙中，才会造成树倒，整面墙跟着倾倒的联动效应。台风过后，校方忙着清理校园，看到创校56年来发生如此惨状，也忍不住哽咽。其实从10月4号就有自发性的老师、学生，大家就牺牲假日，然后来这边做校园的打扫，然后其实就是让10月7号学生可以平安的上学。台风长假结束，校园仍有多处地方路树倾倒，围墙也等待复原。校方持续清理工作，希望让学生能在安全的校园就学。民视新闻陈佩欣、郑兆佐高雄市报道。